刚刚开播，不好意思，我要迟到哟。不好意思，我要迟到哦。呀，谢谢田少大帅哥。他们都说田少，我们两个上次在那结婚太甜了啊，太甜了啊。来，瞄准榜一，点点关注。瞄准榜一，点点关注。五万人来冲十万人。来，老板好，迟到了，迟到了，关注。今天要多少赞赞啊？今天我在家里播的时候，我在那个室内播的时候，我就是大家轻轻松松就好了，咱们也不打架，也不要疯狂的点赞啊，好不好？我们就是开心就好。来，先抽到十万人，行不行？罚我唱歌，好不好？罚我唱歌呢。这么晚来开，对不起对不起，我跟你说这两天我没什么睡觉啊，天天忙得不行了，真的忙得不行了。谢谢原来师傅啊，感谢大哥。好壮好壮怎么了？就是要壮才好，知道吗？不懂欣赏。来，十万人啦！我们要唱第一首歌好吗？第一首歌想听什么歌？太想念吗？想念我吗？双持屏幕把赞赞点起来！1, 2, 3，我们没有事情做的，可以双击屏幕点点赞哟。本张专辑由小把赞赞点一点。小关注您，独家放送。小关 QQ 2430，都成熊猫眼了啊！我的眼睛，我没睡觉，三生三世，等一下唱给你们听啊！我这个刚才学会。2009，欢迎我乌哥回家。来唱歌一首《皮皮忘情》送给你们。把我紧紧的揽入，哎，怎么没有声卡？一起看大海，看星空，心平气破碎的梦。把那个弄起来一点，等一下。还是在下面好一点啊。那道泛黄的心上，空城的笔迹不曾陌生，含着泪读完纸上的内容，谢谢你曾带给我的感动。猴哥啊，不想活了，猴哥啊，猴哥啊，什么也没有发生。我走吧，最后的旅程，哦，我也渴望有人哄，有人宠，把我紧紧的揽入怀抱之中，陪我聊聊天，吹吹风。去看天边那道最美的彩虹，多么希望有人懂。哎，怎么又哭了？一起看大海，看星空，帮我重新平息破碎的梦。刚刚发生什么事情了吗，家人们？刚刚什么也没有发生，来十五万人了。在家播挺好的啊，就在家里播吧，好不好？窗外车说的路灯，有太多的话哽住喉咙，提起笔心情又变得沉重，原谅我没能陪你走吧最后的旅程，哦，我也渴望有人哄，有人宠，把我紧紧的揽入怀抱之中，陪我聊聊天，吹吹风，去看天边那道最美的彩虹，多么希望有人疼，有人懂，把我紧紧的捧在掌心之中，一起看大海，看星空，我重新平息破碎的梦，我也渴望有人哄，有人宠，把我紧紧的揽入怀抱之中，陪我聊聊天，吹吹风，去看天边那道最美的彩虹，多么希望有人懂，有人懂，把我紧紧的揽入怀抱之中，一起看大海，看星空，帮我重新平息破碎的梦。
家人帮我看看，这是哪位大哥？家人，这是哪位大哥呀？感谢金盛哥的嘉年华，帮我全一波大哥感谢一下。哎呀，这好久没看到我这种大哥啊，新来的大哥这么说的，因为好久没看得到啊，家人们啊。家人们，我们10点钟能够抢到前十名不？人气票能抢到前十名，感谢金盛哥。感谢有你，我的家人和兄弟。这位大哥喝醉了，你觉得喝醉了吗？我不觉得，我觉得大哥纯粹欣赏我的颜值。大哥纯粹欣赏我的颜值，你们对我也太不自信了，真的。我像我这种颜值主播，真的，啊，是不是？刚说那个，希望有人疼，有人哄，看看，这不来个大哥吗？你瞪那么大干嘛？嗯，看到华子还没见过。谢谢小美软装，还要感谢老板娘，感谢。来手，继续上道，20万人好吗？来，一首太想念来送大家，把榜上的关注再点一点好吗？榜一榜二榜三，赶紧点点来。我一个人的时候孤独呀。太想念，太想念，那爱过的谁还在心头？曾经一面，我对你太想念。想念，好比天上风尘断了线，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你不曾看见的手为你哭红的脸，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蓦然回首，奈何人已远。来，宝宝榜一榜二，榜三关注走一走。玫瑰花瓣一片一片片凋落在眼前。你的承诺一天一点点回荡在耳边，那回不去的缘弥漫了我整片天，爱的往事一切一惊现，甜蜜的美。你的影子一天一天天拉扯了思念，在梦里吻的脸却来不到我身边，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那爱过的心还在心头，再见一面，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好比天上风尘断了线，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你不曾看见的手为你哭红的脸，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蓦然回首，奈何人已远。真的被我砸烂了。来，我们直播间16万人了，在室内用手机播，一个人播还能上20万吗？家人们，爱的往事一件一件件甜蜜的蜜月，你的影子一天一天天拉长了思念，在梦里吻的脸却来不到我身边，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那爱过的心还在祈祷再见一面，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好比天上风尘断了线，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你不曾感觉的伤为你哭红的脸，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蓦然回首，奈何人已远。来，欢迎所有的宝宝们回家，欢迎大家，来欢迎我们。哎，刚刚那个大哥刷完就走了，这我们家的那些大哥也不知道为啥，好多就是一进来刷完就走了啊，打招呼都来不及打，打招呼都来不及打，是不是？榜一给唱跑了，那怎么办呢？那我可能榜一大哥真的喝多了，知道不？榜一大哥喝多了，不小心刷多了，后悔了就跑了。开始的很。谢谢小辣椒，感谢。这歌被你唱的变味了啊，当然变味了，变成唐毅的味道了，是吧？那唐毅唱什么歌都自己的味道，那是肯定的呀。谢谢我乌哥，一天不播，我的心你知道吗？一天不播，然后突然间回来播的那种感觉太好了，你知道不？就是，哎呀，感觉重生了一样，你知道吧？所以每天每个星期得休息一天的，家人们，休息一天的状态调整一下，哇，杠杠的这个感觉。谢谢乌哥，好多好多浪漫的礼物啊，谢谢。弯腰不累吗？累啊。那没办法，我太高了，你看我只能弯着腰跟你们说话了，太高了。这样玩着腰跟你们说话不是很亲切吗？对不对？双击屏幕来赞的点点，然后我们人气票抢前十名就好了，好吧？人气票抢个前十名哦，那个是小意思吧？抢个前十名呢？快呀！我感觉今天我留不住人，今天留不住人呢，明天又不行了，家人们，今天留不住人呢，在室内大家都觉得看室内的我就觉得没那么得劲，是不是？人气票走一走啊，2丈高，2丈是多少啊？2丈是多高啊？唱一些不一样的歌好吗，家人们？老板晚上好，手机放高点不行吗？那你放高音，我只能坐着了。来，我坐着，大家又说你坐着没感觉，必须站起来跳。你跳呢，又说我多动症，太难了，我真的。听心吗？想听啊？来，我们再冲一个20万人。现在直播间15万人，一首听心送给你们，好不好？听心，听心，听心，来。
怎么眼睛有点看不清呢？我的那五官怎么有点模糊了呢？又啊，这手机又忘记换了，这样的我一下忘记换了。点一首《初恋情人》，我先看看你啊，你加我的灯牌没有？你带了别人的灯牌，你在我这点歌，我不看你啊，真的。我们家的宝宝们点加了我灯牌都没点歌呢，你最起码点歌你得加个灯牌不？头顶上来这个黄色爱心，咱们把灯牌加一波啊，好不好？我们的什么时候突破700万的粉丝团呢？这样呢？啊，700万粉丝团，三生三星，我们晚一点唱好不好啊？看到一个51级的民工哥，来送灯牌，来一首《听心》送给我的宝宝们。想看见你屏住了所有的呼吸，我怕你做错了轨迹，错了心跳的表情，在梦里总有个秘密，总是让我挥之不去，忍不住锁住了心底，为何你摸索了离去。就算我说我爱你，就算我说我想你，你也不能听到我的心依然停留在这空气里。我想再走近一点，我想再走近一点，让你能够听到我的心，什么时候也能把我想起。这是什么嘉年华，家人们？这是啥嘉年华呀？谢谢开心哥，第一次在我的直播间就这个嘉年华，哇，我截图了，好漂亮哦。就是我那少女最喜欢的。闭上眼，我想看见你屏住了所有的呼吸，我怕你做错了轨迹，做了心跳的标记，在梦里总有个秘密，总是让我挥之不去，忍不住锁住了心底，为何你摸索了离去。就算我说我爱你，就算我说我想你，你也不能听到心里。我想再靠近一点，我想再靠近一点，让你能够听到我的心，什么时候也能把我想起。就算我说我爱你，就算我说我想你，你也不能听到我的心依然停留在这空气里。我想再靠近一点，我想再走近一点，让你能够听到我的心，什么时候也能把我想起。哇哦，谢谢老小鬼，感谢，还有 Max 啊，感谢感谢感谢，我感谢开心哥的浪漫嘉年华。感谢有你。哎呀，现在我发现我现在直播的状态你知道吗，张哥？就是那种，我以前啊，每次直播都觉得，哎呀，我该怎么直播，该怎么办，有压力。现在你知道吗？我就是直播，就是做自己，就是很开心。谢谢老小鬼啊，感谢感谢所有家人送的礼物，来把榜一、榜二、榜三的关注来点一点，150000人来点点榜一、榜二、榜三的关注啊，谢谢大家。然后呢，榜上的大哥大姐们有什么想听的歌可以告诉我，好不好？我会唱歌给你们唱啊，好不好？我不是 Kevin 啊，谢谢。我感觉就是我比较的没有那么跟你们有距离感，你们是不是这么觉得？现在我不是 Kevin， 感谢感谢感谢。天天来看你啊，天天来看我们。谢谢，我不是 Kevin， 要不要听秒针？前面来，前面这段时间我们先做个人气啊，好不好？如果能冲到200000那是最好的，冲不到咱们就150000也不错啊，好不好？来，听不听？哎呀，还没说呢。秒针听不听？我的楼兰，别抠了，我这种嗓子不配唱我的楼兰，真的，好吗？我的嗓子不配唱。护花使者。还有呢？还有什么歌？是不是听着一只什么鸟？秒针啊，忍，家人们忍耐一下啊，秒针忍耐一下，你的样子吧，要不然你的样子好不好？你的样子和我秒针想听哪一首？哎呀，显得我好壮啊，人家一进来又说唐毅好壮啊，我这是标准的身材好吗？壮壮壮壮壮，你的样子啊，来，你的样子送给大家。这么标准的体型还被人说壮，这都是什么审美啊？都听啊，来，一首你的样子，我们冲到多少人？我们冲到160000，好不好？
我肩膀宽了，我肩膀宽吗？我宽吗 ？Let's go， 呼，壮说明健康。我不壮。哟，我听到传来了谁的声音，刹那梦里无言中的守候。我看到远去的谁的步伐，传出告别时哀伤的眼神。不明白的是为何你情愿让风尘刻画你的样子，就像来迟了昨日的姻缘，曾经拥有你的名字，我的声音。那悲歌总会在梦中清醒，诉说一点爱上过的往事。那看似满不在乎转过身的，是风刚流似羞涩的影子。不明白的是为何人世界总不能溶解你的样子，是否来迟了昨日的姻缘，早泄了你的笑容，我的心情。不变的你伫立在茫茫的城市中，聪明的孩子提着心爱你的楼，潇洒的你将现实化进城市中，孤独的孩子你是造物的恩宠。不怕老哥，就怕老哥大 DJ。就唱一段吧，就唱一段吧，我来坐一下，人气上不去了，150000人够用了，150000够用了啊！我看看你们的公屏上在说啥，我看一下啊，唱什么歌没听过啊？这首歌的名字叫《你的样子》，是非常罗大佑老师的一首啊，非常经典的歌曲。你们觉得是少女吗？我不用你们觉得，我自己觉得就行了。你觉得我是谁不重要，我觉得我自己是谁很重要。然后呢，就自己是需要自我催眠的，然后自己经常给你自己催眠，然后就是变成那个样子了，知道不？室内挺好玩的，室内比较轻松一点了。天竺少女哈，猴哥有那个头顶上的东西吗？好像没有的东西了啊。哼，下面你们说我对对不对？天天在那里指指点点说，哎呀，我讨厌他，就我一个人讨厌他吗？哎呀，丑，真丑，唱的难听啊。你讨不讨厌我，真的对我来说没有那么重要，真的。好久没有播了啊！我好久没播了吗？我就昨天一天没有播，你就觉得我好久没播了？你这是一日三秋啊，一日如隔三秋啊！大风吹，不唱。三生三幸，我现在不敢唱，因为这首歌我没怎么学会，我怕等一下狂飘了，等一下大家又说，哎呦，唱的啥也不是。和我一样，永远18岁，对的呀，女生永远18岁啊，对不对？年龄都只是一个数字而已了，对不对？感觉时间很长啊。大家知道我每周六的时候都是陪家人，因为我觉得我的工作和家庭还是要兼顾一下稍微啊，然后就周六的一天时间会固定给自己放假，要陪一下自己的家人，不能天天就是工作啊，是不是？同时也要放空一天，放空自己，然后才可以有更好的状态来给大家带来开心，对不对？清晨沙沙白，猴哥，清晨山下白素贞，我的伴奏能发给我吗？我等一下给他们唱一个清晨山下白素贞，好吗？晚一点啊，好不好？晚一点我那个。把伴奏倒一下，因为这个里面没有伴奏啊，好不好？唱一首《你用爱杀了我》，我不想唱。开心最重要，就是这一刻开心最重要，什么都不重要啊，对不对啊？谢谢艾伦，感谢啊。天竺少女，你们说的啊，那我就来一首《天竺少女》吧，好不好？老唱那些歌，大家也吐了。来，《天竺少女》送给你们，来，唱一些，我发到群里的，我到时候让你们帮我弄一下歌词的。你就打青城山下白素贞，应该能找到啊。天竺少女停不停啊？一会儿又停，一会儿不停啊。你们听，我就给你们唱啊。拿一个道具给我，有一个那个东西的，在那里，就是这样夹到头上，有一个那个东西，一个头饰的，看看。来，我们来唱一首《天竺少女》啊。屯教授还在叫好，屯教授还没废除他的童教授吗？能等我去找一个头饰吗，家人们？等我吗？不等啊，我找一下啊，来找一下我的那个头饰吧，来。找到呢，找到我的头饰呢，找到你头饰了，等我一下啊，天竺少女要有点搭配，哎呀完了，猴哥这次打结成这个样子了。从小爸妈就对我讲，方寸心可不是很好唱啊，模仿着他人分段模样。你来弄一下啊，好不好？抢个红牌，啊、算了吧，红牌。其实我对红牌没有那么大的欲望，知道吗？能抢到是最好的，如果用我花太多的心思去抢这个红牌，我就不想做了。你像别人又要说唐艺家铁粉不够，唐艺家没有铁粉，随便他们说。
我觉得一个人愿不愿意陪你，不是你去约束他或者一定要逼着他付出什么，而是他心甘情愿的愿意陪在你的身边，这才是铁粉，你们说对不对？如果要靠一些东西来套，要拉住你们来把你们圈起来，那我觉得那不是一种长久的陪伴，不可能长久的陪伴，是不是？猴哥来，好了吗？猴哥，我来唱一首《天竺少女》送给大家，来。月夜寂寥，黄榜中状元。好心弦呐，好丑啊！咋不觉得好看呢？我觉得家人们好看吗？大老婆呢？显得我头好大。谢谢董老师。歪了，好啦，这个几块钱呢、啊？几块钱就能达到这么好的效果？好像十块钱吧，十块钱三根。就这样的，来，我来唱一首《天竺少女》，什么个情况、啊？玩一玩，玩一玩，来，我来唱一首《天竺少女》送大家。能上到15万人不？来吧，宝宝们，带你们找寻童年的快乐，来，童年的回忆，扎一个马尾。千年等一回，我无悔呀，是谁在耳边说爱我永不变，只为这一句啊哈，断肠也无怨，雨心碎，风流泪，梦缠绵，情有缘哎，贵人，啊，你们怎么知道裙子？西湖的水，我的泪，我情愿和你化作一团火焰。啊啊啊啊啊！千年等一回，等一回啊！我无悔啊！雨心碎。我就是想给大家带来开心，我也不知道你们看我开不开心。什么东西啊？什么？啊，我可以戴这个，戴在头上。我戴头上跳唱歌，来，戴头上唱个歌。这个戴头上唱什么？还是上次他们送给我的那个帽子？你们看一下来。上次他们湘西啊，湘西的他们送给我的帽子，这个能唱什么歌？你么子啊？什么？来来来，来戴上这个帽子，这个帽子很好看的，家人们。哎呦我的天哪，这显得我好瘦啊，这个帽子瞬间觉得我好瘦啊，站不稳了啊，开心啊，来我唱这个，我想尽一切办法，我只是不知道每天我不知道我要播啥了，就是想到啥播就播啥啊，好不好？我们唱一首
你抹皂啊，不好看啊，好重这个。鞋子好漂亮，你故意的吧？鞋子好漂亮啊。呼耶，阿尔山的姑娘可以来唱一首《阿尔山的姑娘》送给大家。哎，真的好重啊，这个在家里戴特别重，在外面戴还不重。这个帽子太大了，他们少数民族的就是这样子的，就是好看，你知道吗？这帽子其实特别好看，在家里穿就大了，但是在户外穿的时候也不是很大啊，是不是啊？哎、谢谢，来咱们把榜一的不是 Kevin 哥点点关注好吗？不是 Kevin 哥，还有乌哥，给关注都点一点好不好？康定情歌，还有呢，告诉我戴这个帽子你们想听什么歌，打在公屏上，我自己有时候想不到，你知道吗？纯金的吗？你纯金的，那我的头应该抬不起来吧？纯金的，最高规格的肯定重啊，对不对啊？全套穿，哎，穿这个衣服，这个，啊，这个彩色的。其实爱情啊，不行。奢香夫人呐、啊，来，对对对，来，给我穿。穿上这个配吗？又来了，我儿子喜欢听你唱啊，你莫走。我跟你说，小朋友都喜欢听我唱，你莫走啊，不走不走。这样子配吗？也不是很配啊。我头快抬不起来了，这样看吧。帽子反了吧？反了吗？没反，看这个在后面的，这个在后面的没反，就是这样子的啊。套马杆啊，我先唱首《阿尔山的姑娘》吧，来一首《阿尔山的姑娘》。兄弟，风吹动野花，梦翻天，直到水残，蝴蝶飞过悬崖，何处去爱花？一晒一晒长发，让那岁月落黄沙，黑眼睛眨呀眨，把冰雪融化。寒山的姑娘美如画，飘飘的长发诉说着情话，共饮一杯奶茶。也把我牵挂，阿尔山的姑娘美如画，灿烂的笑容映红了彩霞，轻吟一曲情话，绽放一地情话，就算是天涯海角也把我牵挂，送给你们，对，这样才漂亮啊！我的头也很重啊，他家人们，好热啊，不行了。给我一片蓝天，给我地球的太阳，给我一片绿草，绵延向远方。给我一只雄鹰，一个威武的汉子，给我一个套马杆，拴在他手上。给我一片白云，一朵洁白的山霞。给我一阵清风，吹开百花香。给我一次邂逅，一个清醒的牧场。给我一个眼神，热辣滚烫。套马的汉子，你威武雄壮，飞驰的骏马像疾风一样，一望无际的原野随你去流浪，你的青海的大地一样宽广。所有的日子像你一样晴朗，在这里跳一下神曲。闹够了，来唱抒情歌了，在家也能蹦迪，那是呢，那是舞台永远没有大小之分，只要心中有舞台，哪里都是舞台，对不对？为什么人这么多？你就别问这些话了，我发现你们真的，一天到晚就说他为什么火，他为什么那么多人喜欢，你说这话不是显得自己特别无知吗？是不是？天天问这些无聊的话。什么时候户外演出？我这个月不户外演出了啊，我下个月开始，月初开始又要去户外了。哎，好累啊。乌哥，你在看我发疯吗？乌哥啊，你就默默的看我发疯。乌哥啊，舒缓一下，唱一下抒情歌，一首《野花香》送给你们，一首《野花香》。为什么大家总爱觉得，哎呀，你不是明星，你唱歌不好听什么什么？那只有明星唱歌才好听吗？啊，是不是？下个月去哪里直播啊？还没定吧，猴哥？
不能告诉你们，没定，还没定呢。人气票我们来冲到前十名哦。悟哥唱歌很好听，是不是啊？悟哥唱歌很好听，要把这个专业的黑粉踢出去啊！有专业的黑粉吗？真的吗？还有专业的黑粉啊？哦，我知道了，专业的黑粉是不是永远就是说那几句话就没有其他话说，是不是？他就去哪里都是刷那个屏，对不对？真专业，现在做黑粉也得专业一点，真的啊，是不是啊？全站都是爱唐艺的，那不可能，那不可能，不可能的啊！但是我觉得喜欢我的人还是比讨厌我的人多一点吧。来太远吧，好会嗲，我会嗲吗？我是第一次听说我会嗲，好想抱住你。喜欢唐艺来上海，上海，你啥意思啊你啊？哪壶不该提哪壶呢？那首歌叫什么？猴哥，就是呼吸和想你，这是什么歌？家人们，就是呼吸和想你，这是什么歌？就让我爱你啊，就让我爱你，对不对？让大家看我很累，就说你去打 PK 吧，你打 PK 吧，我不想通过打 PK 还做直播内容啊，我想要自己做直播内容哦，不行吗？谢谢中原天圣哥啊，感谢感谢。就让我爱你，就让我爱你。每天每夜只有两件事，就是什么？就是呼吸和想你。口口声声说爱我，骗我零花钱。把你捧在手心里，就让我爱你；把你含在我嘴里，就让我爱你；把你捧在我怀里，就让我爱你。一生一世守护你。就是呼吸和想你，是不是？小心玻璃反光，没关系啊，反光就反光。自从那天见到你，我就深深爱上你。你像花儿一样的美丽，我要把你吹到我手里。你一点一点释放着魔力，让我丢了我自己。每天每夜只有两件事，就是什么？呼吸和想你。就让我爱你，把你捧在手心里，就让我爱你，把你含在我嘴里，就让我爱你，把你含在我怀里，就让我爱你，一生一世守护你。我刚刚想到唱首什么歌的，我唱的时候想到唱首什么歌，一下忘记了，我一下忘记了，我想唱首什么歌给你们听，我一下忘记了，我的天哪，忘记了宝宝。忘记了宝宝，宝宝们忘记唱什么歌呢？我一边唱的时候我就在想，哎，等一下要唱这首歌给家人们听，一下不记得了。你们想听我唱？想听我唱想某人吗？啊，想某人想不想？晚点给你们唱三生三幸啊，好不好？哎呀，海兰姆老师的这首歌又爆火爆全网，他咋这么有才呢？他就啊，不过他在帮我写的歌也快出来了。想听吗？什么歌去了？我又忘记了，家人们。最近老是有点不记得了。我刚刚说想听什么歌去了？想某人了啊！想某人，来，想某人。很想某人。来，想某人。要要。沙漏比海底海盗的船稳，黄色的水泥走痕。那河岸开满布的行人，我在咖啡馆里点缀风声。那塞罗那有古老的灵魂，为你死在水中花叶组成。我会打开爱琴海的门，期待我最想看见的人。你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很想某人，我最思念的某人，我最想见的某人，只是我并不否认。我迷恋你的眼神和你给我的小小温存，认真的单曲一路风尘。很想某人，我最心爱的某人，我最牵挂的某人，期待着你的转身。我们会沐浴狂奔在那些世界晚上沉沦，一起看最美好的星辰和某人。好听吗？这个女人有啥好看的？家人们告诉她我有什么好看的。冲一下人气票，不冲，就前十就够了。沙漏边海底海盗的传闻，不落王死的军医造痕。
塞纳河畔看漫步的行人，我在咖啡馆里听着风声，巴塞诺那有古老的灵魂，威尼斯在雨水中画一座城，我会打开爱琴海的门，期待我最想看见的人，很伤某人，我最思念的某人，我最想见的某人，其实我并不否认我迷恋你的眼神和你给我的小小温存，认真的看去一路风尘，很想某人，我最心爱的某人，我最牵挂的某人，期待着你的转身，我们会冒雨狂奔去大千世界晚上秋冷，一起看最美好的星辰和某人。谢谢大家，一首想某人送给你们。哎呀，来，你们给你们来一首抒情歌吧，好不好？要不要听抒情歌呢？想某人，他们说考看什么女汉子好看。谢谢旗开得胜哥啊，感谢感谢。怎么不户外直播？我还户外直播，这哪有那么多户外直播？我可不是天天有户外直播的，偶尔才有户外直播，知道不？哼哼哼，好可爱，不作不行吗？不行。不作不行吗？我就喜欢作，就喜欢做、啊、说好的野花香呢？好嘞，给你们来个野花香，怎么喜欢野花香咯，来一首野花香，人气马上就有9万咯，我们来三生三世晚一点唱啊，好不好？三生三庆晚点唱。谢谢不忘出一首野花香送给大家。不要唱这首歌吗？不要唱这么嗨的歌吗？等一下给你们唱三生三庆哦，不能走哦。想装作很倔强，可是见面自己却将心都伤，因为爱你我一如既往，再多压力都无法阻挡，你的炽热我无法设防，还总是让我心花怒放，幸亏我拥有爱的力量，愿意陪你满世界疯狂。 Let's go， 请你要来到我的身旁，让我的心呀不再流浪，唱歌跳舞我们给醉到天亮，醒来是满地夜青春，今夜我就是你最美的新娘，醉在这一地野花香。真的好漂亮，你的炽热无法释放，下心装，今夜我就是你最美的新娘，醉在这一地野花香，醉在这一地野花香，谢谢大家，一首野花香，哎呀，还是这种歌上人气啊、哦，但是我就不想唱这些平时在户外唱的歌啊，咱们唱一些不一样的啊、嗯。谢谢小小气泡，谢谢所有刚刚一直在给我送礼物的家们啊，也发香啊。看到游泳圈了，你想多了，这是衣服啊，你们真的是，我哪有这个肚子有这么大呀？你看看，这是衣服呢。咋说呢？能唱首海蓝阿木老师的歌吗？我不知道为什么，家人们，就是海蓝阿木老师的歌怎么唱怎么火，怎么唱怎么爆啊！他的歌真的太适合我了，必须给他整两首，必须让阿木老师给我整两首原创歌。还想听什么歌？游泳圈？这不是游泳圈，这是你看这人气票甩出来了，我觉得前三就可以了，大大好吗？前三就可以了，怀孕了。看把你嘚瑟的，我该嘚瑟的时候我不嘚瑟，我没机会嘚瑟了。老意义，抖音我只看你，么么哒。对，其实我现在因为我本身就是对
打 PK 啊，或者抢这种什么东西，我不太会抢这个事，知道吧？所以呢，就是不太会抢，我也不会指挥啊，所以就大家开心就好，不要把太多精力放在那个上面了，好不好？三生三世要不要听？但是我听一下三生三世怎么唱的，我唱给你们听啊，好好来。三生三幸，幸运的幸，幸福的幸。我听一下啊，想听三生三幸吗？没学会，我先听一下原唱怎么唱的啊，好不好？我听一下，我就唱给你们听啊，好不好啊？来，我们一起听一下海兰木老师这首《三生三幸》，我看看怎么唱的。他这个蛮难学的。多幸运遇到你，多想几遍也是感激你。不顾劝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方三楼修建被流离也不急不急。再后来看我功成名利。给我一点时间，谢谢古巴。可生活啊，除了胜利没什么足心。夜里回首患难岁月，我泪流不已。前面好难学哦，家人们，来一首《三生三幸》，我来升三个调啊，升三个调。这辈子多幸运遇到你，这辈子。我试一下啊，好不好？第一次唱，我不太会唱，这歌没学会，有点难学这首歌。来，处女座，第一次唱。三生三幸来送给大家，一定会发出的。这辈子多幸运遇到你，多想几遍也是感激你。不劝苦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风餐露宿，颠沛流离也不离不弃。再后浪看我功成美丽，你也曾一遇自爱坚离。可生活除了胜利没什么足惜。夜里回首患难岁月，我泪流不已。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我不爱你，谁爱你？不能让你的轻狂，我的故人韶华是一场游戏。我希望花开是你，叶落是你，白首不相离。我不爱你，谁爱你？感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前面主歌唱的啥也不是，再来一遍。第二名非常不错，谢谢大家。一学就会，想多了，我唱的跟他原唱一点都不一样，除了副歌一样。谢谢乌哥。这辈子多幸运遇到你，多想几遍也是感激你。不顾劝说，坚定选择和我在一起。风餐露宿，颠沛流离也不知不离。再后来看我功成名利，你也曾一遇自怜自艾。可生活除了胜利没什么足惜。夜里回首患难岁月，我泪流不已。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我不爱你，谁爱你？不能让你的轻狂，我的故人韶华是一场游戏。我希望花开是你，叶落是你，白首不相离。我不爱你，谁爱你？该是我三生有幸遇见了你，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我希望最初是你，后来是你，最终也是你。我不爱你，谁爱你？不能让你的轻碰我的故人韶华是一场游戏。我希望花开是你，叶落是你，白首不相离。我不爱你，谁爱你？该是我三生有幸遇见的你，你是我此生最好的运气。谢谢乌哥，感谢天文哥啊，天文哥还有上次送礼物的家人们，第一次唱没唱好，但这首歌真的还挺好听。那时候海浪猫老师，他那时候给我听这首歌的时候啊，还没他给我听，我一听我说这首歌绝对爆，这个绝对爆的啊，是吧？想听快乐呀？啊，唱出自己的风格，我觉得我一直觉得唱歌，每个人对音乐的理解是不一样的啊。真的不一样，很多人觉得你能唱高音你就是很厉害，很多人觉得你的技巧很棒就很厉害，可是我觉得在我的印象中，我喜欢的是用心去演绎一首歌的歌手啊，我并不是在说我自己，而是我欣赏那样的歌手，而且有自己风格的歌手，我是比较欣赏这样的歌手。嗯，眼睛怎么了？眼睛里面有你啊。
还想听什么歌？现在不做人气了，10点钟呢，开心就好。不学都会，想多了，我怎么可能就那么厉害？我学歌算是比较慢的啊、嗯。唱一首和你一样，我不会唱这首歌。老板陪的排的土味情话，伤感的来一首，来一首伤感的好不好？我觉得唱这首，留什么给你来一个伤感的好不好？就不唱嗨的版本，来一个，留什么给你来？等等，没付出放弃，来一首留什么给你好不好？来。好不好？你是个伴奏，没唱过哟。这首留什么给你来？那天离开你，留下几个字给你，心如上潮汐，留什么给你？这歌词怎么不动了？天离开你，留下几个字给你。怎么动了这个词啊？等我一下。来，重来，这次应该不会了，急死我了。那天离开你，留下几个字给你，心若像潮汐，人如果决堤，爱就随它去，圆满的结局，终究可望不可及。感情要熟悉，流浪要勇气，还想不想你？很久以来都不敢触碰的问题，每一次都出现在清风的夜里，让不很在乎寂寞的我难过的想哭泣。爱都是开始的很美丽，结束的没道理，想想是很可惜。也许应该多陪陪你，应该体谅你彷徨的情绪，可是我不听我的心，你不接近的轨迹，身边会在哪里？我还有什么能够留给你？这个名字叫做留什么给你。唱一段吧，一边听一边点赞，因为这个歌词实在配不上我，把我唱懵了啊，唱懵了、嗯、我们再来唱一些其他的歌吧，好吧？有没有宝宝们喜欢听老歌的？喜欢听老歌的，我来唱一首老歌给你们听，好不好啊？行不行？一首老歌。我的眼睛很红吗？我眼睛不红啊。对你入迷呢，风扇吹的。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是吧？可以啊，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来一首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送大家。好不好？ 1, 2, 3。镜子里面看到我了，是 Hello。我独自在深夜里买醉，这种感觉谁能够体会？还在崩溃的边缘，正在慢慢枯萎，最后剩下的梦境也支离破碎。突然之间很痛，这段时间现实的你带走我的一切，曾经完美的爱恋此刻早已残缺，
我的心就这样被你撕裂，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我却接受着承诺不肯后悔。也许多年的感情对你来说无所谓，我却在我们相爱的地方徘徊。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回想曾经的过往是那么的美。就算今天的你走得那么干脆，但我依然爱你永不后悔。谢谢 Kevin 哥，眼睛真的红了，你的眼角是不是跟我一样红？天哪，我哭呢。突然之间很痛，这个世界深深的你带走我的一切，曾经完美的爱恋此刻早已残缺，我的心就这样被你撕裂，你的眼睛流着我的泪，我却接受着承诺不肯后悔。也许多年的感情对你来说无所谓，我却在我们相爱的地方徘徊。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回想曾经的过往是那么的美。就算今天的你走得那么干脆，但我依然爱你永不后悔。谢谢 Kevin 哥。这首歌好适合我的嗓音啊，有没有觉得？怎么回事这个东西啊？看来 Kevin 哥也是一个喜欢听歌的一个大哥啊。再来一个第一滴泪。我一去流浪，看着你流泪的眼睛刺痛我的心，恨自己选择了忍耐却伤害了你。我幻想再和从前一样为你把歌唱，可是梦终归要醒来，我失去了方向。我的心为你而痛，我的心只有你能伤。你的誓言戳痛你的谎言，我却把它刻在心上。我的心为你而痛，我的心只有你能伤。这个世界没有一缕阳光能愈合我的悲伤。看着你流泪的眼睛刺痛我的心，恨自己选择了忍耐却伤害了你。我幻想再和从前一样为你把歌唱，可是梦终归要醒来，我失去了方向。我的心为你而痛，我的心只有你能伤。你的誓言穿透你的谎言，我却把它刻在心上。我的心为你而痛，我的心只有你能伤。这个世界没有一缕阳光能愈合我的悲伤。你的誓言戳痛你的谎言，我却把它刻在心上。我的心为你而痛，我的心只有你能伤。这个世界没有一缕阳光能愈合我的悲伤。这个世界没有一缕阳光能愈合我的悲伤。感谢 Kevin 哥。 Let's go. Are you ready? Woo, 好不好听啊？感谢 Kevin 哥。 One, two, three, come on. 不能再唱伤感的歌，大家都被我唱抑郁了，看到没有？唱抑郁了。One, two, woo, woo, woo.
刚刚的华子啊，感谢感谢。来，我们嗨一首歌好不好？不然大家听得要睡着了。来，谢谢 Kevin 哥，坐着跳舞来 ，Let's go！ 一起享受这首歌曲，这首歌就叫做《夜色》。如果你也喜欢 DJ， 一起来到唐毅的直播间，一起嗨嗨嗨，点点赞，嗨嗨嗨，点点赞，把榜一把榜三的关注再走一走。凭空的吹灯飘灯射灯继续照耀，凭神的技工感恩化迹继续技巧，道力大屏幕道力做一个，因为两杯啤酒冻一算不算是快乐，跟你开心了吗？跟你寂寞了吗？请放弃吉他，我都送得重吧，我不做梦吗？请不跟我吗？来一起跳舞，一起开心跳动，微微糊糊地变过去，多少快乐朦朦胧胧地制造你，其实你已经不输着醉，其实无法随着叫声嘿嘿嘿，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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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唱了这首歌，夜色只能唱一段啊，好不好？我感觉啊，凭我的直觉，家人们，凭我的直觉，我感觉咱们的榜一是广东人。你们说我说的对不对啊？榜一大哥应该是个广东人。还有，谢谢刚刚感谢 Max 啊，感谢 Max， 现在的浪漫马车，感谢感谢，头发都立起来了。你就说我没洗头呗，是吧？凭我的感觉 ，Kevin 哥是广东人，我说的对不对？这个家人，等。党，我想到他是广东的吧，那他应该是广东人在浙江，是不是啊？广东人在浙江啊？你吹你乱吹，他是浙江的。你看我就是一看就是个没心机的人，真的，不然我就早去看一下他，我再猜。啊、你怎么觉得这个动作这么搞笑啊？我搞笑吗？可能我都长在你的笑点上吧。啊，浙江人呢、啊？天文哥，你说你是不是广东人？我还是有这个执念，怎么办？还是有这个执念在这里啊？他说不定他是定位在浙江，但是他是广东人呢。你就是来搞笑的。你他送我家里话，说明我猜对了，是不是？是不是猜对了？哥是绍兴人，在杭州啊，完全整错了。榜一不是外国人，是啊，我怎么就不会不像你们这么聪明呢？真的。因为我感觉他刚刚我在唱粤语歌的时候，他说华子，我想他应该喜欢听粤语歌，然后他可能是广东人，我是这一瞬间的感觉啊。看来我的直觉不对，下次我啊猜得很准，但是下次别猜了，下次不猜了啊，下次不猜了，好尴尬啊，太尴尬了。感谢看我哥的浪漫华子啊，感谢感谢。瞬间空气凝固了，猜得很好，下次别猜了啊。榜一地球人，不然呢？外星人吗？来，我们接下来来一首广东话的歌好不好？非常经典的一首歌，这首歌不是广东人他也听过的广东歌，虽然我唱的不怎么样啊。来，这首歌的名字叫做，怎么打不出，这首歌的名字叫做，找不到呢，怎么这首歌的名字叫做什么？你们听一下，能不能猜出来这是什么歌？啥歌？榜一是个男人，那可不一定。谁说迷茫纯属于彼此的晚上，航行仍是你在我的心中影人，如留下你期望可替算机照亮，明星离别你路也可以孤单得漫长，一瞬间太多都需要讲，可惜激中在过一方，只好深信把这刻千里望，来日总是千千曙光飘于远方路上，来日总是千千晚星亮过今晚月亮，都比不起这宵美丽，而绝不可使我更欣赏，啊哈，因你今晚共我唱。你看我猜得到他喜欢这个歌吗？是不是啊，天文哥？
鼻孔出来了。你是没话说了是不是？我这样子不出来，你看，爱死你了，么么哒。凌难凌别，谁动眼娇心的漂亮？原来全是你，你我的誓言漫长。你何言？再用好感笑一样，停留泪望你，用眼睛共彼此立场。当某天雨点轻敲你窗，当风扇吹乱你靠窗，可否操控上这张旧模样？来日总是渐渐绝望，飘于远方傲路上。来日总是千千万星，两个今晚月亮都必不弃这宵美丽，而绝不可使我更影响，哈哈，因你今晚共我唱。咱们再把榜一 Kevin 哥的关注点点好不好，这样的第一次来到咱们家大鹏啊，好不好？还有我们悟哥的关注，谢谢 Kevin 哥。看到没有，我感觉他就是，虽然我没猜中他是广东人，但是他肯定喜欢听粤语歌啊，对不对？圆回来了没有？歌声优美动听，很少看到别人这样夸我，真的很少看到，除了我的家人们觉得我唱什么歌都好听，大多人对我的印象就是觉得唐颖就是红，一来就是红。因为我是一个做人气的主播，所以平时在户外的话，在现场肯定要哄。如果你现场不哄，那完全没有氛围，大家绝对没有意思。大家可能在户外的时候看我就觉得很热闹，哎，很嗨，大家才会停留在我直播间。我们在家里就应该唱这样的歌，大家来了解一下我。唐毅唱歌也不只是会哄，对不对？煽情开始，什么鬼？煽情开始，你们感觉到我用心在唱吗，家人们？Kevin 哥感受到了吗 ？Kevin 哥，他肯定感受到了，不会带我再待这么久。哄得好听，嗯，哄得好听也不错，是不是？我不做不到每个人喜欢我，我只希望喜欢我的人可以一直喜欢我。用心的，必须的。护花使者，护花使者平时唱的太多了，护花使者呀，又来首嗨的，垫一垫，再来首抒情的，是不是？我今天就在家里唱，我就觉得很有意思，我也不想连麦，家人们，好吧，我不连麦行不行？老师，你看着打 PK， 打 PK。护花使者有点听腻了，我感觉你们啊，是不是啊？护花使者，我决定我要去学一首歌。据说这首歌是世界上最难的一首粤语歌，我决定去学它，我要挑战它。但今天不行啊，给我点时间，我学一下难念的经，去挑战一下难念的经，好不好？哟，最后我老特许装逼。不唱歌吧，聊会天吧。老是唱，我感觉我自己像个唱歌机器啊！永远大家来就是啊，唐毅唱，来看你就唱，我就看着你啊。因为我要给你们聊天，你们才能了解我。我给你们聊天，你们才觉得我是一个你们的朋友。嗯，谢谢乘风破浪啊，感谢。痴心换情深，痴心换情深，就知道是难念的经。唱首坏姐姐啊，坏姐姐是啥歌？心雨姐姐每次点的歌，我都觉得好神奇啊！这种歌是不是屯屯的歌单呢？啊，坏姐姐好适合屯屯，感觉。两次来都是聊天的啊！谢谢潇潇三哥。姐姐姐，猛在跟踪老余，姐猛在跟踪老余，身中的他，两个脚点不停叫唤，跟他对打，生锈的冷风不争吹起他，他那悠悠眼神反又被我笑纳，轻轻声语贴飘身，愿默默转来吧，对我说冷漫情缘为我吗？劈身的晚风，正更拥吻他。生他数把缓缓头颅，美丽美丽放下，美貌的晚风，不禁抚慰他。我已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一生的晚风，千更拥吻他。生他数把缓缓头颅，美丽美丽放下，美貌的晚风，不禁抚慰他。我已决定一生护着心中的他。谢谢我潇潇哥哟，老板识破了心雨姐。一听这种歌就是屯屯唱的，有些人看我不爽眼不舒服了，我老是欺负屯屯，说我就欺负他，看到屯屯的样子就想欺负他，麻烦人了。这满载这满载这满载跟踪我与身中的他，两个决定不停绝望跟他对抗，生锈的冷风不准吹起他，他那又用眼神发音对我说话，
轻轻声音飘飘声音默默转来吧，对我说那问全人爱我吗，一心的晚风正该拥吻他，双手的温温无罗美丽美丽放下，美貌的晚风不禁抚慰他，我已决定一生留在心中的他，一心的晚风正该拥吻他，双手的温温无罗美丽美丽放下，美貌的晚风不禁抚慰他，我已决定一生留在心中的他。学什么撇文哥？什么心雨姐？看哥这第四次来我的直播间，你跟我刷了挺多了，刷挺多了哥。心雨姐要我跳坏姐姐，什么玩意坏姐姐？听下什么坏姐姐？坏姐姐，她是不是你是不是让她唱给你听？这个坏姐姐，坏姐姐，坏姐姐是什么啊？我看一下啊。这个好适合屯屯哦。哟嘿嘿嘿嘿嘿嘿嘿，让屯屯好好跳吧好不好，让屯屯好好跳吧行不行，不是我看你那傻傻的样子有点呆，好适合屯屯。打 PK 不打了吧，我怎么等一下我11点钟下播啊，我今天不打 PK 了。小公主，小公主一天到晚穿的是个啥衣服啊，黑不溜秋的，怎么她能不能穿点粉红色呀白色呀那种衣服啊，好可爱，她就不穿，我不跳。给我们唱一首歌好吗，好听一点的，什么叫好听一点的歌，我唱的歌不好听吗啊，听我歌还想听什么歌。我看适合你，我不唱，唱一首抒情歌，我要么么么么么么哒，我来唱一首，换一首歌唱一下好不好，唱一首跳给榜一哥哥看。你确定 Kevin 哥想看这种吗，真的是，人家是喜欢听歌的，你跳舞的人家吓跑了，我一跳舞又不好看，屯屯在吗，让他跳一下，我就跳这个有点违和感。致命情人是什么歌啊，讲的西海情歌，想听西海情歌啊，西海情歌吗，不会啊，你看 Kevin 哥都没说话，是别跳了吧，来首太想念。你们真会点，我觉得你们点的歌他不一定喜欢听，我觉得他喜欢听老歌，我觉得唱一个刘欢老师的歌，听老歌他应该喜欢听。原味饼啊，来来一首特别，我唱的特别好的一首歌好不好，这首歌我自认为我唱的算是我的所有歌单里面唱的比较好听的一首歌啊，我不跟别人比啊，讲的我永远不跟别人比，我只跟我自己比啊，不要拿我跟别人比、啊、来一首袁维斌特别温柔的一首歌，来，我的很多家人们也喜欢这首歌，他们特别喜欢我唱这首歌的音色。哎呀，爱的太深就会化作诗，梦得太深就会不愿醒，就像女儿想要飞掉的爱情，朝朝暮暮魂牵梦萦，宝贵时刻就会不再等，宝贵时刻就会忘了疼，就像飞儿不想烛火的光明，偏偏一无仅仅此事，愿为你我把你拥入了怀中，心似火我让火为你而跳动，掏出我的热融化了你的热，有过心动不怕岁月无声，愿为你我把你拥入了怀中，心如水你用水给了我柔情，醉过这一回瞬间即是永恒，天地之间只是你的笑容。我是克拉个点炸雷是吗，没有吧，某个时刻就会不再等，某个时刻就会忘了疼，就像飞儿不想烛火的光明，偏偏一无
荆棘滋生。愿为你，我把你拥入了怀中，心似火，我让风为你而跳动，掏出我的热，融化了你的冷，有过心动，不怕岁月无声。愿为你，我把你拥入了怀中，心如水，你用水给了我柔情，醉过这一回，人间即是永恒，天地之间只是你的笑容。愿为你，我把你拥入了怀中，心似火，我让花为你而跳动，掏出我的热，融化了你的冷，有过心动，不怕岁月无声。愿为你，我把你拥入了怀中，心如水，你用水给了我柔情，醉过这一回，瞬间只是永恒，天地之间只剩你的笑容。哎呀，这是谁回来了？我 Jerry 妈咪回来了，谢谢 Jerry。肖申克大哥点了，太想念，太想念，是不是？安排，太想念是要 DJ 版的，还是要柔情版的？太想念是 DJ 版柔情版，啊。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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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给大哥安排，但是我不知道他想听肖申克点的炸雷。太想念是 DJ 版吗 ？DJ 吗？去打 PK， 我想看你的火力。没有火力，什么 DJ 版啊？大哥不在吗？咋不点歌的呢？肖三哥，榜一喜欢听不讲究，不讲究，真的吗？不讲究啊！你们别点，每次都是乌哥来演示，被你们总啊乌哥想听什么，这是你们自己想听。我们来一首《太想念》送给大家，好不好？哦，抒情的，抒情的，大家唱睡着了。玫瑰花瓣一片一片片掉落在眼前，你的承诺一点一点点回荡在耳边，那回不去的缘，命难弄成偏甜，爱的往事一件一件件甜蜜的蔓延，你的影子一天一天天拉长了思念，在梦里玩的脸却来不到我身边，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那爱过的心还在祈祷再见一面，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好比天上风筝恩断了线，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你不曾看见那双为你哭红的眼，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蓦然回首奈何何人已远。感谢 Kevin 哥，感谢我三哥。爱的往事一件一件件甜蜜的蔓延，你的影子一天一天天拉长了思念，在梦里吻个脸却来不到我身边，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那爱过的心还在祈祷再见一面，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好比天上风筝恩断了线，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你不曾看见那双为你哭红的眼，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蓦然回首奈何何人已远，太想念太想念，那爱过的心还在祈祷再见一面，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好比天上风筝断了线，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你不曾看见那双为你哭红的脸，我对你太想念太想念，蓦然回首奈何何人已远。要看来 Kevin 哥又喜欢这首新歌哈，谢谢 Kevin 哥，谢谢我肖三哥，拜拜肉看不到。
Kevin 哥喜欢听李荣浩的不将就。Kevin 哥真的吗？你要听你就扣个一。大哥惜字如金啊，大哥能扣个一就不错了，是不是啊？不将就啊？啊，还没扣，你就盯着，然后一直盯到下播，他都没扣。现在都不去户外呢，我现在不去户外，我现在要在家里玩，我在家里老去户外已经被骂惨了。有很多人不理解我，就觉得我在干嘛干嘛干嘛。我不觉得我是在外面做户外，我不觉得我自己有什么问题啊。他们个扣二了，就是不听是吗？啊，是这意思吗？他们个怎么扣二了？看到不是他想听的。舞台都拆了，我本来就是只在外面做户外，就是只做两三天呢。放心吧，我马上搞我自己的舞台。说了半年了，我自己的糖衣大舞台马上整起来，知道不？大约在冬季，室内挺好的，不行，我要整我的糖衣大舞台，给大榜一大哥送歌。我不知道他要听啥歌，你知道不？我全靠猜呀，我真的。我一打完，我跟你说，为什么不想打 PK？ 我打完 PK 人气就稳不住了，我打 PK 就稳不住。大哥，你想打 PK 扣一，他等下又扣二，随便唱，我不知道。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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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喝口水，好了。欢迎慎独哥，欢迎。榜一大哥点眼花，你家没点，谢谢慎独哥。今天大舞台能好搞好不能啊？马上这定下来，马上定下来大舞台啊，马上。粤语歌啊，那我出来唱一首。现在深度哥的爱你，来一首处处吻好不好？不行，太嗨了，这个太嗨了。痴心换情深好不好？痴心换情深来。噔噔噔噔噔，来一首痴心换情深来啊。不准你们睡觉。哟哟哟，痴心换情深来一首老歌，假 PG 送给大家。来一首还是来，怎么到5.9万人了？能不能上6万人？哟哟，完了，谢谢蔡哥。榜一大哥点了，再也没有那种感觉吗？浅浅就你自己想听，痴心换情深来送给我的宝宝们。谢谢嘉乐哥，感谢华子哥。这个世界话要变了，你能令我放肆爱一阵，你你漂浮地外为何认真，亦自然爱去难尽，正知道爱上让你赏识自分，令人愿意投向你清晨，也许痴心可以换前生，誓无望判天马。缘分过去你不再问，把当珍惜浅情，每每看着我伤心，只因你恨过我的离行，对你再不憎恨，看见了都不开心，如何想起你说的对白，想令一生一世暗暗都没有发生，只因你恨过我的离行，对你再不憎恨，看见了都不开心。完了，这首歌大家不喜欢，太嗨了太嗨了太嗨了，都11点了。谢谢我泰哥，感谢。我要唱首这个歌。完了，家人们，我说了，我11点要下播啊。一首经典的粤语歌曲《最爱》送给大家。天空一片蔚蓝，清风听上了浪漫，心里两片柔情蜜意似海无限。在那遥远又已无意遇上，共你从此邂逅，谁没有遐想？是一般的偶像，像一般的夕阳，时时如老给你我留印象。这样离去，冷愿意换送，无法掩盖这份情越界微章。这一刹，前一缕，仍一臂，仍一双，哪怕已似爱一场。壮志推和唱，夜冷风和霜，夜雨的狂伤，夜霸的微香，伴我深夜里幻想。风之不
用太紧张，无法隐藏这份爱，是我心潜心似海，一生一世能分开，能改变也能追，这段的爱没心怀。十一点半下播吧。不行，猴哥得把那个风扇关一下，我眼睛都吹得有点红了，眼睛都吹红了。家人们不唱了吧，家人们不唱了吧。耳朵怀孕了吗？真的吗？我唱这个粤语其实并不标准，但是就是喜欢唱，喜欢唱粤语歌。眼睛吹红了，真的就是吹红的。你看，来做吃播吧。做吃播吧，你可以回家睡觉了，我觉得你可以睡觉了，可以不要在我直播间待着了。要我睡觉我不睡，就不睡。云淡风和霜，夜雨的狂伤，夜花的微香，伴我深夜里幻想，方知不用太紧张。榜一大哥点了赞美那种感觉。白石山你确定吗？白石山唐诗粤语好听吗？家人们，唐诗粤语还凑合听吗？啊，看看有什么吃的拿出来。猴哥把我那袋子那一箱子零食拿过来，帮老板。帮老板干嘛？你要 Kevin 跟帮老板什么事？无法隐藏这份啊！老板出去玩，玩了没人气了，四万人没人气啊，几万人有人气啊，几万人有人气啊！别给我带这种节奏，别给我带这种节奏啊！没人气，没人气，天天就是没人气。谢谢三哥，没人气我也开心，怎么了？一万人也开心，三哥，谢谢三哥。因为我们唱太多的，抒情歌了，所以大家就不想听。大家外面 PK 肯定更好玩，所以我不打 PK。谢谢三哥好多浪漫园游会啊，感谢啊！我跟你们说，算了，我不跟你们说了。我想跟他们说，昨天我去夹娃娃了。昨天我去夹娃娃，你知道吗？你知道我夹娃娃多厉害吗？夹一个准，夹一个就一个准哈，夹了好多娃娃回来。昨天老厉害了，我昨天啊。冲呀，唐毅，冲什么？要通什么？现在十一点了，我跟你说，我的很多家人们可能在我直播间就睡着了，知道不？现在不嗨了啊，好不好？哄你们睡觉行不行？老板的粤语很正，真的吗？来，直播间有没有海拉姆老师在啊？直播间有没有广东的宝宝们？说一下我的粤语，一百分能打多少分？告诉我啊，我的粤语能打多少分？打野，我不打野，我不会玩，你知道吗？打野我很无聊，我不会玩。来，粤语，你们觉得一百分我的粤语能打多少分？告诉我。打开门用手抓，怎么可能啊？十分呐、啊。细菌这分也太高了吧，你这十分，两百分，一万分，拿吃的来，猴哥。我跟你们说，就是我这个留存是很重要。像我上次，你知道吗？在家里留存没做好，直播间没做好，第二天在室内人气死都上不去，死都上不去。说几句广东话，讲咩嘢呀？真嗨呀！我妈都是讲，但是我不讲，好像个弱智，我觉得我说起来什么重重啊，给我看一下来。哎呦，芒果冰重，我一说等一下，芒果冰重也就八十分，不能再多，八十分可以啦，八十分还不够啊。评委最高十分哦，啊掉了。出了什么下去了，不说就不说，嗯，有点坏坏的感觉，好像有股馊味啊，猴哥，一股馊味啊！不用放冰箱吧，这个？哎，这种冰皮月饼要放冰箱吗？我没放冰箱，吃起来有股馊味。哎，真的不行哎，这是不是放冰箱的？对，这边放冰箱的。嗯，不能吃了。你看那盒子上，盒上是不是写的要放冰箱？啊？完了，完了，完了。我不知道放冰箱，我这几两天前两天拿回来，我都吃了好几个了，没放冰箱。哎呦，我都不知道，你这是什么啊？给我吃，给我吃。这个我买了三天了，我没吃，我买了三天了。这个桃酥上医院快。猴哥，这是我们喜欢的那种桃酥，这是我们喜欢的桃酥。嗯。嗯，唱累了，家人们，聊会天。芭比哥呀，生活意识还是要提升一下，提升啥？哦，
我跟你们说，上次我去宁夏的时候，你知道吗？就是在当地的时候，我不是说帮他们当地有一些特产嘛，给他们带一下嘛。然后他们就一直推荐我要我上那个桃酥，我说可以啊，桃酥好吃。然后他们拿出来给我吃的时候，不是我想象的味道，我就不想上。猴哥是你老公吗？老公你过来一下，猴哥老公你过来一下，猴哥老公过来一下来，老公老公，是你说你是我男朋友啊？来，猴哥来了，看到了没有啊？看到本人没有，猴哥？加盟吃完这个我就下播了。啊，我不能随便吃啊。她是女的。能在舞台播。吃完了走了拜拜。你为什么不带货？不一直在带货吗？不是一直在带货吗？啊，一直在带呀。只是现以前是天天带，现在是分场次带，就带几个两个大场就算了。以前是天天带货，嗯。这么早下工陪老公了？对呀、啊，怎么了？天天做件事，无聊。再玩一会儿，玩啥呢？告诉我，唐人大舞台能在安徽吗？哪里都可以去啊。小黄车像桃酥，那我先去帮你们找一个好点桃。那桃酥这种东西没办法，对吗？这种桃酥就是它不好运输啊，真的是很酥脆的这种的话，它一运输就会碎掉，所以不好那个能运输的就不是这么酥的。我在说什么？能运输的就不酥的。PK 呀，不 PK 了，我 PK 打不过别人 ，PK 干嘛？家人们，买的牛排还没发货，不可能吧？还没发货吗？小号打野去，不想打野了，我不想打野了，家人们。好了，家人们，我们下播了，好不好？下播了吧？下播了。哎，我连上海拉木老师好不好？我连上海拉木老师来啊，他拒绝我呢。算了，我下播呢。海拉木老师可能有事儿拒绝我了，我下播了吧？他俩下播了。行，家们，不下还要干嘛呢？先唱完生日快乐歌再说啊，好不好？来，先唱完生日快乐歌再说啊。Let's go。来，哎，我的天，淘宝，今天生的宝宝，哦，昨天生的宝宝，一时就给三，天天这样，你知道吗？我天天在家播，我也疯掉了。我这个人不能固定的，你知道吗？我是不能固定，然后我这里播一下，那里播一下，哎，今天换一下，明天又换一下，就我这个人就不能每天一样的，我受不了，真的。每天都要有新鲜感哦，晚安了，拜拜。哎呀，大哥终于舍得说几句话了，啊，大哥，你真的是，晚安了，拜拜。你难得说一说一句话，真的。好了，明天就是老朋友了啊 ，Kevin 哥。最后再唱首下播，好嘞，最后再唱一首。最后一首歌啊，啊，野花，你们这么喜欢野花？大哥和你一样喜欢做慈善的。哎，我这不是做慈善，我不要说我啊，大哥，我这做慈善不是做慈善，我这是小小的一点点力量啊。老板的英文歌很好听，最后来一首结尾曲，我就下播了，好不好？话要说，看一下什么歌，别吃鸡吧，别吃鸡。来之外不要有满足，别吃鸡，最后一首歌咯，你们就睡觉咯，好不好？来唱这首歌晚安了啊，好不好？拜拜拜拜。他来晚了，大哥发红包了，谢谢大哥的红包。月亮冷冷地挂在天上，他也知道明天将是一场离别。我们趁起火堆唱起歌，跳起舞来，趁着酒意诉说这一生的悲与喜。月亮你别再柔情似水，我的朋友你别再躲成伤感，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Les allées s'amour, les allées s'amour, les allées s'amour, je me les amour。 昨天已经过去，所有的伤心和烦恼已离去，你要相信明天的天空会更蔚蓝。
感谢奋斗不止大哥，感谢。来，我们就上奋斗不止，谢谢开哥。不知不觉的天就亮起来，我们唱睡了黑夜，唱睡了星辰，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回首，忘了说再见，我一路珍重。Le sa le sa mo, ma le sa le sa mo, le sa le sa mo, ma cho ma le sa mo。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回首，忘了说再见，忘一路珍重。Le sa le sa mo, ma le sa le sa mo。Le sa le sa mo, ma cho ma le sa mo。Le sa le sa mo, ma le sa le sa mo。Le sa le sa mo, ma cho ma le sa mo。在你踏上离别的火车，那一刻我只顾着流泪，忘了回首，忘了说再见，忘一路珍重。忘了回首，忘了说再见，忘一路珍重。忘了回首，忘了说再见，忘一路珍重。希望宝宝们能睡一个。好尴尬。八八八又开始要开播了吗？八八八。新的家人们，谢谢大家的陪伴，感谢啊，感谢奋斗不止大哥一直在送的这个漂亮的樱花，也特别感谢我们今天的我们 Kevin 哥，感谢，感谢 Kevin 哥的大力支持，大力支持。希望 Kevin 哥以后想听歌的时候可以记得我的直播间，好不好？谢谢，还有感谢我的，好像漏了一个生日的宝宝是谁啊？一生有你六群的精彩哥啊，不好意思，精彩哥，高小健，谢谢高小健。刚刚精彩哥漏掉了，不好意思，精彩哥，那就是忘记了给你唱了，精彩哥。然后也祝我们今天晚上，昨天过生日的宝宝，祝你们生日快乐啊！祝大家就是心想事成，好不好？身体健康最重要是。然后今天许的愿望，梦想成真啊，好吧。